多劫曾为忍辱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僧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见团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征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骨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饰持，如来宝藏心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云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眼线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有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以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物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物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敕曹溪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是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，恶实事，众生无国难调治。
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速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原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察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易愚痴，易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增对劫。维摩大士顿除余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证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